Hello guys， 我是 Zico， 今天终于要来进行久违的辉煌生涯模式。如果你是新观众，或是你已经忘记前面生涯模式剧情到底在演三小的时候，一定要先把前面19集看完，因为我个人也全部都忘光啦。目前的主线任务还是宫廷阴谋，成功拉拢芭比叔。四个目标我们已经完成，不是你爸的热狗。第二个看我臀跳也完成了，再来第三个基本思考心理状态，返回我们的家与团队谈谈领袖会议。相信许多平常看我影片的观众们，一定也非常想玩 NBA 的游戏吧？只是说，不是每一个人都拥有一台 PS5、Xbox 或是 PC 电脑，但是你们每个人绝对都会有一台手机吧？对吧？应该吧？那我就来推荐一款今天1月17号最新出、全新热腾腾的 NBA 正版授权手游 NBA 绝对巨星 NBA 真实赛事复刻，每场经典亲自体验，每一场 NBA 的经典赛事都将一一呈现在你的指尖。你要做的就是带领你的球队去征战每一场经典比赛，去挑战那些传奇球员和球队，赢得属于你和你的球队的胜利，培养你独一无二的专属绝对巨星。你可以制定一个属于你自己的新星球员，无论是他的名字、肤色、体型，还是球队和号码，都完全由你来决定。透过成长任务，把他一步一步培养成最顶级的绝对巨星，与那些 NBA 的传奇们一起再创皇朝，自由组建球队，上百球星整装待发。NBA 正版授权，全 3D 真人建模，这里有 LeBron James、Shaquille O'Neal、Allen Iverson。还有众所皆知的林来疯、林书豪、Jeremy Lin 等百名 NBA 球星等待你的选择，强攻还是防守，及时战术调整，真实赛场经济。作为超级经纪人，你需要观察球场上的变化，捕抓稍纵即逝的机会，指挥你的球队在球场上改变策略，选择进攻还是防守，全靠你的判断。看完后是不是非常心动呢？还不赶快下载 NBA 绝对巨星，打造你的冠军阵容。What's up? What's going on?You know, I can't lie. I'm just a little bit nervous about this leadership panel. Really nervous? A little bit. Okay, why though? You answer questions. 69 Zico 穿这样是真的帅。No, I know I answer questions from the press, but they can literally ask me anything they want. Like, at least I know with the press guys, either I played well or I did bad or we won or we lost. With them, it's no surprises. With the other people, I don't know. You know, I can, right? I can go with you, man. I mean, if you want.And then you can introduce me to Mr. Abbott, and we can form like. 经纪人上面穿一个 Slim， 是因为最近《灌篮高手》上映吗？哇，这么巧的哦。Okay.You're right, this conference could make or break you in this borough. So, let's just run some potential questions. Ask some questions. Okay. Good idea. Yeah, good idea. Go. Good idea. Shoot. Okay. MP, what is the biggest challenge that you faced as a leader? Okay. Good question. That's a really good one. I think it's getting a group of guys to think together as a team, coming from different backgrounds, different motivations, and success only comes from putting all that aside and uniting under one goal.How's that sound? That's fantastic. You're going to do something I would have written for you. Yeah. That's good. Yeah, high praise. Unfortunately, we kind of got bigger problems right now. Come on, man. What? Well, you know how after you met with Peter, you posted, super excited to be joining the keynote panel for Peter Abbott's Foundational Thinking Leadership Conference. Okay, right? Did I spell something wrong in there? No. Did I use the wrong your? I hate that. People hate that. We're not, 我真的完全不知道现在剧情到底在演什么。黑人问号。Shep just responded.Oh, come on. Look, he said, props to MP for getting a jump start on his coaching career. You know what they say, those they can't do, teach, and those they can't teach, coach. I always felt MP looked most at home on the bench. Ignore him. No, you can't ignore that. Not after we've established your image as somebody who puts people in their place. Yeah, right. Exactly. I thought we were trying to paint MP as a potential business leader. 如果各位觉得这代 2K 剧情非常荒谬的话，记得帮影片按赞一下。Right? I mean, up to you, but...I don't think people even 到底十八十九顺位的人到底在吵什么 ？Game to him. Lonzo the Crown just responded with eyes emojis, so love it. Oh, that's bad. Yeah, do nothing and you lose all your online support. Not to mention, you're gonna lose all the cred that you earned from those skaters. No, and we cannot have that at all. We cannot have that. Why don't you just clap back at him for looking at your page so hard? Like, why you got my post notifications on? Remind him who's got the championship ring. That part, right? Yeah, tell him not to be so jealous that people actually want to hear what you have to say.Okay. He's a tweeter. You're a leader. Ooh, that's okay, good. All right. That's good. You know what? It is good, but it's also petty. Oh. I think you should say you would be honored to coach someday. I mean, you're all about lifting up the people around you. Yeah, that's the more mature response. Boring. All right, look, honestly, it's up to you, man. So, what do you want to do?你想怎样在社群媒体上回应 Shump？ 我很荣幸能当教练，我在乎其他人，取得成功让我成为一个很有天分的领导者。或许你总有一天会理解。跟你们说啦，面对 Shump Owens 哦，这种人哦，就是呛就对啦。It's not petty if it's true. I'm surprised you saw this post even though your name wasn't mentioned.
People normally follow people with success. I hope you find that out someday. 帅帅帅，就是要这样啦，就是这样这么帅啦。I'm starting to really enjoy going at that little knucklehead. Mm-hmm. That's that competitive. Come fire on, right give there. Me some, baby. All the grace give got me it. Clap back, man. Come on, come on now. Mama very well in the online. 该呛还是得呛的。Hey, feeling better about the panel? What you think, I'm feeling? Come on, talk about it. I feel good. Talk about it. I'ma talk about it. I'm gonna let him know too. Friendly reminder that it does take place after your next game, so don't be late. Really, Ashley? Really? I got this. I'm not gonna be late. I got you. You've been late for a few dates recently. Oh. All right. Well, this is turning into a personal issue, but don't start messing up now, okay? I got you.Okay. Hey, go get him, Tiger. I'll see you later. I'm gonna go, but... Alright. 基本思考领袖会议将在你下场比赛后展开。这到底是什么会议啊？时隔一个月，我们六九 Zico 再度上场。我们这个身手应该是没有退化吧？哎呀，怎么直接跳出对方啊？西门斯再加 KD 啊，这个阵容，哇！果然是凯文杜兰特上来直接给我们下马威，来啦，给我下马威是不是？我也给你们一个下马威，我这个顶级转身上去一个单手暴扣。西门斯这位球员天赋真的有够夸张的，那种身高身材打控球，只可惜心态不太好啊，不然他一定可以主宰 NBA 的、啊。哎呦哎，外线，哇，怎么漏一个 Seth Curry 呀、啊？妈的嘞！我们现在整个要热起来啊！这里球掉，好球上去，再一个单手暴扣。我们六九 Zico 强在哪里？你们知道吗？强在土里啊，不是啊。我们强在我们这个移动速度跟 Howard 一样快啊！防好啊！又是 KD， 不可能吧？不可能啦 ，KD 没那么夸张吧？来，小李，看要怎么打、啊。虽然说我觉得他面对西门斯应该打不过啊。挡到，又是一个挡拆，再上去顶到，加一个 one， 舒服。KD 超不爽的，他一定觉得黑人问号，哎，你才一犯就要打架是不是？太凶了吧？那我们来罚球，本场第一罚，这个罚球还是一定。队友给力一点好不好？队友给力一点，给力一点，给力一点，拜托给力一点，都帮你们卡成这样子，给力一点啊，小李！哎呦，给力一点好不好 ？Ben Simmons， 再传给队友，完了，火锅，完了，右边、左边又是 Seth Curry， 我的天哪、啊，这个篮网队，小李你争气一点好不好？对吗？就是这样，一定要骂你，你才会听是不是 ？2K 逻辑就是你只要帮小李卡，他就直接会喷，有没有看到？他刚才本来要喷的，没关系，我们抓进篮板。哎呦，可以哦！小李目前五投一中，只得三分，这个命中率有点惨淡，真是偏惨。KD 一个中距离，你不可能，大哥，大哥，我的脚又被踩住了啦！你们是怎样 ？Stop it！ 帮你们掩护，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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掩护。里面又是一个漂亮的挡拆 ，Curry， 再给对手。哇，他们又是一个简单空手跑位，又是给我自己打，是不是？那我就不客气了。里面有束腰买到犯规，舒服。Grant 展现一下你的 Nope。Grant 罚不进，干我屁事啊！我们直接被换下来休息，30-22还是落后8分。面对 KD 的话，我们这个运球可以直接杀吗？上去，哇、哦！我们 Zico 本来想隔扣、欸，哎，太夸张了吧！我们打法很像字母哥呢。这个罚球一定要稳住，两发都稳住，舒服。小李又在那边乱喷，有看到吗？有看到吗？电脑 AI 就是这么的弱智。卡一下就在那边喷，真的还假的？八投一中哎、欸，八投一中到底要怎么玩？完了 ，KD 要飞的位给外线 Seth Curry， 哇，好球，至少稳住篮板了、啊。冲，再给我们队友，可以吗？可以吗？手套 ，Nice， 又是小李，不要这边乱喷。哦呦，啊怎么进了？啊怎么骂一下就进啊？哎、欸，这边拿球，试探步一下。白楼兄弟，白楼兄弟，字母哥在线啊！这个打法真的就是字母哥啊，不再好小，真的很像啊！还想在那边来啊，我就有在看，故意放你头，还真的以为你投得进，是不是？来，这边切入，再上去，又是买到犯规，差一点 N1， 而且是买在重点人物 KD 身上，买在他身上就是爽。那我们一样哈，罚球，一样要稳住。Nope。喂 ，2K， 刚才那一球没进，我真的黑人问号哎、欸！这种大错友不吃，什么时候要吃，对不对？鬼转鬼转，直接鬼转上去，轻轻松松又买到犯规，感觉这次犯规是硬要来的感觉。哎哎哎哎哎哎哎，小科瑞，你当我没在看啊？这一球 Summer 摩哥传给里面的小科瑞，结果他以为可以轻轻松松哦，我 Zico 直接从旁边杀过去啊，都没有在顾我的呢吼、哦。篮板哦，有有有有有，好球，碎啦！应该是小科瑞在出手。抓篮板就好，这个不可能进。屁干呐、啊，53%呢，53%呢，可以吧？再给我们的小李飞刀，
哎呦，水啦，终于啊，我传给你的球你终于把握住了，小李，我真的要哭了呢。下面已经要湿一片啦。中场58-57，暂时落后一分。Zico 18分，4助攻，10篮板，1颗火锅。伤病报告 ：Little 受伤 ，Irving 也受伤，右膝内侧韧带断裂，太扯了吧！这个伤度卡到了哦。小李，求求你啊，我都卡成这样子，你还不会进？完了，对面抓一个篮板，直接开全队主宰，贴住 KD， 贴住 KD， 贴住 KD， 贴住 KD 呀、啊！队友完全不给力耶。哇，这个 KD 罚球一定也都会两球全进的啦。哇塞，开主宰的 KD 是要怎么守啊？看一下这开主宰 KD 是要怎么守啊？好扯哦，7尺多的身高这样子运球，到底谁守得住啊？看来又只能靠我了，真的不靠我话，完全队友进攻不了。上去，轻松上篮，我这个力量应该是 OK 的 ，KD 应该是顶不住了。太瘦了，太瘦了，太瘦了，先生，不可能呐、啊！当我没在看是不是？直接抓下来，冲了，快快快！这里有顶一个，再顶一个，不管不管，他妈都我来打，全部都给我来打，直接管再一个单手暴扣，有没有看到我们的篮下主宰力？鬼子 Zico 啊，什么事都要由我们来，哎呦，直接硬吃啊！这边跑战术有了，切，不管了，哎、欸，慢一点，啊完了，哎呦，等一下，为什么这球会进？为什么这球会进啊？各位，真的很扯啊！为什么这种球会塞进？我黑人问号，我要趁这一波全队主宰给他追起来。守住，守住，守住，不可能进！篮网队喷起来了，连场边都已经欢呼了。怎么主宰莫名其妙结束了？接到球，瞬间上去，反手上篮差点万。我们队友真的很没有用，真的只能靠我。不是我想自干啊，我已经分享很多球给队友了，是他们都不把握住啊。但是呢，我不自己来又没办法赢啊。我们现在是 Nikola Jokic， 哎呦，哎呦，这个备孕可以哦，可以哦，哇，这个有料，哇！呵呵呵，你们到底是打球还打人？我都快被你们干爆了、啊，真能扯呢！对面是布鲁克林活塞队，是不是？刚才那一球，正常人早就骨头碎掉了。两发都完美稳住，火锅还这边轻轻松松啊！冲了 Zico， 左边又是我们自己来哦。看到我们这个速度，转身给队友一下。哎呦，哇，这个妙传，这个妙传很有哎、欸，这么漂亮的传球，哈哥应该要把握住两发吧？有第一发稳住哦，哈哥。我看你到底是不是我心目中的那个哈哥啊？哎呦，可以！教练终于把我们换下来了，我们的体力已经见底啦，已经快干掉了。那我们模拟之下一次出场，83-82，落后一分还是有机会的。KD 来没 ？KD 完啦完啦，这样子还被 KD 买到两罚机会，真的很尴尬。巴卡一个外拉，我们的大空档有，跟着战术跑就对啦。完了，西门斯，西门斯，你不要在那边。喂喂喂，我不管，我一定要喊个抗议。我这一球明明守那么漂亮，虽然说我觉得这球应该改判几率不大，但我还是要试看看了、啊。看好这一球啊，是不是守得蛮干净的？维持原判，哭啊！原来这一球我不是冤枉的、啊，但西门斯呢？没差，反正西门斯罚球那么烂，对不对？再跑一个战术，帮你卡，帮你卡，帮你卡。这边拉回来，又是一个单空档，又是我们的。喂，这个战术，教练跳的不错哎，这个战术。哦呦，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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死神 KD， 哇哇哇，这个身高在那边运。哇塞，我就说了，这个进攻武器到底要怎么守 ？KD， 不是哦，这个 KD 是什么鬼？死神降临呢？太帅了，太帅了，这一球真的太帅了。哎，跟一下 KD。跟一下 KD 啊，不可能啊，这球不可能，这球怎么可能？哎、欸，这篮网队打开了呢，好球，碎哦碎哦 ，Simons 这一球手递手上去一个双手暴扣，这球这边传给我，传给我，传给我，来来慢慢来慢慢，对对对，就这样 ，KD 不行啊，很会进攻是不是？但是呢，我这个力量比较大，有没有看到？完了完了，哎、欸，哈哈，大哥。2K 那样怎么可能会进啊？这边可以可以可以，这一球碎啦！哇，我们的女朋友在旁边很大声的帮我们鼓励啊，爱的鼓励。那我回家再帮她鼓励一下，帮你卡，帮你卡了，帮你卡了。她又要跑战术，妈，我左边不管了、啊，这时候不能跑战术，有没有？我这个妙传舒服，完了 KD 又想来是不是？我直接中距离火锅盖上去啊，这球超级干净。完蛋了，怎么会漏一个大 KD？ 六火锅，还好我有这边看，不然又要给你轻松两分。包包包包包包包夹包夹包夹，用包用包用包的，再给 Grant 上去单手暴扣，我们这一球超节也是非常关键。
完了，教练再度把我换下去休息啊！应该直接到结束，为什么？为什么关键时刻把我换到结束？喂，教练，你在干嘛？关键时刻就是需要我啊！你看被换下去之后直接输一分，哇！我真的黑人问号，这个教练这一场是丢高是不是？本场我们获得43分、22篮板、6助攻、1超截、5颗火锅的全能顶级表现，获得1368 VCB， 1.6倍难度系数，名人堂啊，各位，名人堂难度啊，不要再问了、啊。我们来看一下比赛数据啊，我们 Zico 上场30分钟，小李上场31分钟，20分、3篮板、6助攻，看一下这个命中率，跟狗屎一样。Grant 上场35分钟，比我还多5分钟、欸、到底教练在干嘛、啊？篮网队的部分 ，KD 上场35分钟，获得42分、7篮板、5助攻、26投、15中，3分球、11投、6中，这个命中率。小 Curry 也得18分 ，TJ Warren 17分，西门斯11分、10助攻 ，double double。篮网队居然在 Irving 受伤少一名大将的时候，居然还能赢我们啊！其实我说真的，如果教练没有在搞的话，我们应该可以赢的。